大家好，那今天给大家推荐一个免费开源的制作视频的一个项目，这就是它开发的网址，它就是利用 AI 大模型一键生成高清短视频的一个项目，它支持各种大模型，包括本地的，它的4大现在已经达到了80多K，这个项目也存在了2年多了之前也是，咱们简单往下看一下它的一个介绍，这是它支持，还有这个大模型，各种大模型，它的一些特性，这是它的一些示例，各种比例的。在这儿我们简单看一下 Windows 的话，一键启动包，在这儿它有2个那个链接，一个谷歌的，一个百度的，尽量使用这个，对吧？直接双击解压，升级一下就可以了。在这儿往下，大家自己有兴趣可以看一下。这里我已经下载好了，而且我也解压了，就是这个项目打开之后，直接点 Update 升级一下，然后点击 Start 打开它。这样就是它的一个简单的界面。是这个的版本，点击这里简单看一下啊。这类模型，他说是建议使用 DeepSeek 或月之安面。在这儿我使用的是本地的一个 Gemma 4 26B 这是简单的设置我选的是欧拉玛，因为它支持本地本地使用模型。最重要的在这儿就是我们需要去素材网站，这个素材网站免费获取一个 API，放到这里。这是第2个备用的，你就是也最好也申请一个 API。然后呢，我们简单看一下这里这个视频来源，你选的是哪个，你就用哪个。它也支持本地，支持这2个素材网站，这其他的暂时没开通。还有这个视频拼接，就是它的素材，你让它随机拼接。还有这个转场这儿也可以，直接简单设置一下。还有视频比例、时长，在这儿往下看，还有我们选择这个 TTS，我们一般使用微软的TTS 是质量最好的。就是这个V2的话，它是需要 API 的，我们先暂时不考虑，其他的就先不看了。这里也可以上传自己的音频背景音乐这里也可以选择随机或者自定义，这个参数也可以简单看一下。然后呢，我们就可以在这里输入自己的一个需要生成视频的一个关键词，就比方说我们输一个美股投资与 A 股投资的区别。这样呢，我们可以先让我们把这个文案粘贴到这里。他说了，不填也可以，但是填上更有助于生成字幕。那在这儿视频关键词你可以写上，在这儿他也说了支持英文。下边呢我们就直接下边都可以就是保证我们直接点击生成。在这儿呢它就会调取这个视频网站的这个素材，它进行去自己搜索。在这儿也可以选择自己合适的一个语言这个界面有中文，支持这些语言，它在这儿就自动去跑了。那我们先等待。在这里我们可以看到，它在这个网站上不断的抓取搜索适合的一个素材，是通过我们的关键词去寻找合适的一个素材。那它现在已经生成完了，在这儿就是已经结束了。它结束之后，它会自动打开这个生成的这个文件夹。我们看一下这2个视频 MP4，那这就是它自动帮我们生成的这么一个视频。这些素材它都是从那个素材网站免费抓取下来的，就是非常贴合我们的一个标签。我给它的文案现在是生成了，这是几分钟的一个视频呢？这是2分半钟的一个视频。这是它的摘要文件，这是它的 STR 字幕，这是 MP3，这是 P4，它这是合成的，就是这几个综合的一个文件。起码这样就不用我们去网站上一个一个搜这个素材下载下来再去拼接了，对吧？这就是整个的一个过程。就是它生成的视频呢，就是素材比较宽泛，但是最重要的就是我们需要有硬核的一个内容，这样才能够组成一个好的一个视频。今天就简单和大家演示到这里。如果本期视频对你有用的话，请帮我点赞。本期的项目网址到时候我会放到视频的描述区，大家有兴趣可以自己下载去使用。